我们希望屋主无论坐在餐桌或倚靠在沙发上，都能欣赏窗外的风景，待在家就可以得到疗愈。这是一间28坪的新古屋，我们为即将退休的屋主规划了未来生活的居所。原先4房的格局将窗外的风景切割得零碎，我们改成了2+1房，并将走道集中在靠窗区，让采光和绿意得以延伸。同时以弧形天花作为引导，视线会随着线条一路展开，最后停留在窗外的风景里。我们选用绿色涂料，让墙的边际变得模糊，摆了一面镜子，将风景又再次引入空间中。我们希望家的中心能够像一颗沉稳的石头，安静有力量，所以放置了一块简约的方盒，上方呈现镂空，让光影随着时间变化可以自由流动。电视墙下方设计收纳柜体，侧边切了角，搭配悬空的黑色圆柱，整体多了点雕塑感。屋主喜欢深色调，在餐厅区使用森木纹柜，搭配局部绿色瓷砖，也预留了台面，未来可以摆放茶具与咖啡器材。屋主的孩子常年在国外工作，偶尔回来就会住在这间和室，这里也可以成为公共区的一部分，打开就可以和家人互动。孩子不在时，这里就是女屋主的办公区，所以我们也预留了摆放书本的层架。在空间的动线中，我们也安装了地灯，让屋主夜里起身时多了一份从容与安心。主卧延续了公共空间的绿，带来宁静的睡眠感受。这盏壁灯是定制的，与电视墙下方的石材相呼应，从廊道往内看也会形成另外一个端景。原本建筑有一面圆形窗，刚好可以与和室的东方元素做结合，并在更衣室使用了黑框材质，让窗外的景色能透过反射进入室内。对屋主来说，这里是一段生活的新起点，不用再被时间催促着走，能够真正慢下来，与家人一起好好的沉浸在这片窗外的风景。